千岁佑，今天又要讲什么新故事啊？在下的这出新戏，我父亲年少的时候，一次夜猎回城途中，在姑苏城外遇到了我母亲，据说是一见倾心。你喜欢我，我喜欢。仿佛花开一瞬间，就枯萎的心愿，只求能够一直守护在你的身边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所以本末一盼为神，这是红肠。红肠的水要喝上一口，便能显形。前世轮回千百年，只在你怀里沉眠。只要安魂铃声在耳边诉说那些前尘，大家都受不住了，你快想个法子。所有对你的眷恋也却有缘缘，前尘往事在浮现，岁岁又年年，难过也踏过思念。此话当真？我有孩子了，本性难移，你就是那罪恶的幼。叔叔，你真的要一错再错吗？走吧，我病了，今天起你就是我的妻，我记娶了你就不会负你。唤醒那些从前依然留恋，神仙不引凡人，何况你是妖，你终归是妖。这夷陵老虎大就是个祸害，就连寒光之女着了一刀，有你在更是他的牵绊，他的麻烦，你只会成为别人来攻击他的软肋。为什么不回家放手？大人你看看你的家，你入不了人的婚姻。对呀，本愿戴罪之身，代表赎清此生罪。一入冥府，终生修为化为乌有，你将永世秋菊于冥界。既引以为他一生一世爱的妻子，就应该相信你的为人，像是突然变了一个人，或者说像是变成了一个人。一辈子都忘不了我了。